妈，你怎么了？还能怎么？分家了呗。宝宝，来，现在啊，乖乖，乖乖，二姨抱，二姨抱。哎呦，你快说呀，怎么分家了呀？大哥大嫂一看妈沾不着你光了，立马就给妈摆脸，吵完架就分家了。真够欠揍的。那小静呢？上学校了。妈，我这有点钱，你先拿着。不用啊，不用，我这还有。妈，你拿着。这2天我还得带宝宝在家住几天。怎么了？跟婆家闹翻了？没有。嗨，我的事儿您就别操心了。那你回来住哪儿啊？宝宝跟您睡，我跟小静挤下面床上挤挤就行了。妈，做饭去吧啊！哎，咱做好吃的，要多好吃有多好吃的。咱就跟那2对王八蛋哥嫂公开论战。你要是再心慈手软，我可不干呢。妈，这会儿可好了，我姐一回来，他们转傻眼。妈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不哭，我没事儿啊。哎呦，来妈，多吃点啊，今天。素锦给你盛啊。哎呦，今儿这菜可够素的了啊！这样健康啊。哎，得。哎，我媳妇呢？哎，她还没回来啊？不是去哪儿了？我还以为她带着宝宝出去玩去了。这不，我一直在做饭啊。哦，妈，您看见没？不知道，你瞎问什么呀？找找呗，这院找不着，到他娘家去找去。大活人还丢了。不对啊，这里有事儿。娘家？哎，出去了。哎，哥，你不吃饭了？赶紧吃。啊。哎，这怎么住啊？你在这儿？不是，这是你妈的床啊！你妈的床？不是，我说这是你妈睡的床啊，这是俩小姨子睡的床。不是，你睡哪儿啊？反正能睡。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呀？没有，我就是在家住着没劲，无聊。我天天看到你们家人，我脑袋都大了。那再说了，我就回娘家住2天，怎么了？不行啊！哎呦，行，这不是有点委屈你和宝宝吗？哎，这么大一局，我怎么没用上？哎，有了，哎，这回够沙老大喝一壶的了。这是真的。哎呦，真的，那不信您自己瞧瞧去啊！人家刘倩的2个哥哥嫂子要跟他老太太闹分家，那老太太就想见孙子一面，儿媳妇就是不让见呢。得，那怎么办呢？您不让我见孙子是吧？那我疼外孙子成了吧？这才把宝宝接过去的嘛。那你宝宝在那儿住，那刘倩能放心吗？所以人家说要住上个3年5载才回来嘛。你甭骗我了，就他们家那点破地方，你还真别不信，人家2个哥哥嫂子已经搬出去住，人家现在什么都没有，就是有地儿。哥，反正我现在是没辙了啊。那刘倩年纪轻轻，天天在家待着带孩子没事儿干，那你带孩子你在哪儿带不是带呀？得，打明儿起我告诉您啊，我也去他们家住去，当个倒插门女婿，没什么不好的。哎呦妈哟，不是我说您啊，人家儿媳妇疼您，您不给面子也就算了，可是我呢啊，等我天天在那服装店待着，让那素小跟小妹耍得我跟孙子似的，我除了欢迎光临，我就下次再来，那脏活累活那全我一人干。那和这沙老大那天天当甩手掌柜的，你就耍我一人了。得啊，我也
也不跟您说了，我早点回去睡觉，明天还得干活呢。站住！我就不站住。我算看明白了，您这家刘劝说的最对，您说了不算，傻老大当家。甭跟我耍心眼儿。傻老大，干嘛？过来！啊，来了，马上就来啊！妈，怎么了？我的孙子回不来了。你说也是哈，年轻轻的，在家里带孩子，这搁谁不烦呢？停，又来了啊！是不是又想把我给换下来？哎，我可提前跟你说好了，想换下我来门儿都没有。可是你不是说家里是大事儿，店里是小事儿？是我说的。哎，妈，我现在在店里挣钱，给家里补贴，这是不是大事儿啊？哎呦，我的亲妈，您就省省吧，这次绝对不行。我要给娘娘洗澡去了。哎，你给我回来，话还没说完呢，你就想走啊？这刘倩要回娘家去了啊，素觉也要回娘家，你让我看不见孙子，你要是让妈多活几天，你就回来让刘倩去上班。不行，我得有事儿干。这事儿没商量，就这么定了。不行，不，你学会顶嘴了是不是？啊，这妈定的事儿什么时候变过呀？你就欠鸡毛掸子抽你是不是？打，你打呀！这回大姐铁了心了，不用进去了。这服装店啊，是你弄的，可是不也是家里的吗？你说你要那么多钱干什么呀？够吃够喝就得了呗。妈将来养老啊，还是得指着你弟弟素觉。你能指上他吗？我养你。那你不出嫁了？不嫁，我谁都不嫁了。笑话，这不让人笑掉大牙了吗？你不怕人笑话，我还怕人家笑话呢。你瞅瞅，眼瞅着这素小就要出嫁了，这小楚啊还是小妹啊，有这个服装店垫底儿，这也不愁了。素觉，你甭说，人家还真争气。说实话，我还真不敢想有孙子。这也说明我对得起你爸了呗，也对得起你们赵家的八辈祖宗了。你不是赵家人啊？那我姓许呀，你姓赵。你想想，那宝宝也姓赵啊，这到人家了，这叫怎么回事儿啊？那你嫁给我爸干嘛？嫁给你爸，我也姓许呀。反正我完成任务了，你姓赵，不要弄错了。这回妈来软的了，大姐吃软不吃硬啊。那怎么办呀？傻老大，妈知道你不容易。你看你爸进牛棚那会儿，这不都是你伺候的吗？应该的。那老二、老三插队，这不是也是你照顾的吗？应该的。你本来顶替你爸到工厂的那个名额，结果不是也让给素觉了吗？这妈也知道啊。应该的。哎呦，傻老大，那小楚的那个腿不是也是你治好的吗？你比妈有能耐，比妈呀在这个家贡献大。哎呀，妈知道你苦吧的弄一个服装店多不容易呀，你不舍得，你看也想多挣钱维持这个家，妈都心里清楚，妈不糊涂，妈在这儿谢谢你还不成吗？啊，你是咱们家的功臣，妈，你别说了，我答应您就是了。傻老大，妈
妈既然说到这儿了，妈就想把这心里话都说出来。我就知道你们俩在门外呢。你们俩要是认你大姐是妈，就多嘴；要认我这个妈，就把嘴都给我闭上。行了行了，你俩赶紧出去吧，别在这搅和了啊！哼！哎，沙老大。